是不在国境天堂啊。到巴黎机场了，但是呢，大塞车，大塞车。请看看，请看看这里的人，好多人，怎么那么多人？噔噔。
是我们 driver， 他会带我们走五天的行程。他很喜欢这里 Julie， 为什么？我觉得很热，很多人全部都要叫我们租车的，所以要找好 driver 哦。那要把个路，现在要上车啊，噔，哎呀。买一个新包包，噠噠，很喜欢白色的。Cheesecake Oreo McFlurry， 耶、yeah ！马来西亚没有的喽。8点多的街道，往上走很安静，很凉。幸好今天没有下雨。这里有人很喜欢晃，其实。现在我们要坐 Grab 去 Kuta Beach， 耶、yeah ，好来哟。晚上10点半的巴黎，在 Kuta Beach。12点多了，我对面。哇，我们 Grab 终于来了，等了超级久，很生气，终于来了。你们准备钱吗？16钱。